宜兰头城是台湾东部开发相当早的古城之一，雪山隧道未开通前，更是东部往来台北重要的中途休憩站之一。而宜兰的孩子从小离乡背景到台北求学工作，似乎是家常便饭，小菜一碟。不过，往往许多游子最后都会选择回归故乡。这家在网络评价高达4.8的森林系餐厅，就是由3位8年级后段班的北漂青年回到宜兰重新出发的合力成果。一场世纪疫情让刚退伍的明翰、凯威以及被旅行社裁员的恒瑞看清了社会经济的现实面。在没有更好的工作机会下，3人决定回到从小长大的宜兰，将明翰亲戚在西边的废弃小屋，利用天然环境的优势重新改造。所谓3个臭皮匠胜过诸葛亮，可是一点也没错。一个负责管理食材，一位负责厨房，一位负责外场接待。就这样让这间餐厅在网络打响名号，连平日客人都络绎不绝。上网找的，对我也是第一次来。那来了之后觉得环境怎么样？还不错啊，就是比较大自然，因为我们从台北开车下来的。台北的话没有这种环境，尤其我很喜欢这边，如果有下毛毛雨的话，那个景色非常漂亮。在这里用餐，不但可以欣赏绿意的美景，还有大自然的溪流水声衬乐，更有浮夸却美味的料理吸人眼球，让客人真正享受一场美食的无感飨宴。餐厅里除了有头城市场里每天新鲜的鱼货外，还有需要事前预定的森林大烤鸡，是每天一早限量配送的仿土鸡，是来这里必尝的美食之一。鸡肉经过基本调味后，先以120度低温慢火逼出香醇的鸡油，再将马铃薯、南瓜、玉米等蔬果放置底盘，让后续滴出的鸡油融入其菜盘中。烤出来的蔬菜带着淡淡鸡油香，别有一番风味。而整只鸡在第2轮180度高温下，会烧出一层完美油亮的深褐色，外皮酥脆，里面鸡肉鲜嫩多汁，再搭配上主厨秘制酱汁，就完成了一道色香味俱全的美味烤鸡哦。我们的酱汁的话，也是用鸡油去调配的，鸡油跟蒜头在里面，然后再加一点酱油这样子，然后它就会是最传统的味道的鸡油酱油这样。听说这里的那个鸡啊，有一个蛮特别的酱料，你觉得那个酱料吃起来怎么样？它看似普通的一些鸡油，可是它里面有一点那个柴香，跟一般的烤鸡店不太一样。鸡肉口感吃起来怎么样？鲜嫩多汁，然后尤其是它那个鸡皮一定要吃。对，我们不敢吃鸡皮的人都觉得说这个鸡皮一定要吃，我们就很喜欢，已经来好几次了。我非常推荐他们的烤鸡，他们的烤鸡的话，除了皮非常薄，然后吃起来很脆。那个旁边的话有配合他们的一些那个蔬菜蔬果，那吃起来非常的甜口。他们的烤鸡做法很好吃，尤其是蔬菜的部分，马铃薯弄得很入味。这里的餐点在3人的激荡下都相当成功，吸引住客人目光，因为他们抓住了浮夸、美景、美味的3大必胜元素，更利用头城这里拥有新鲜渔获之便的优势，将海鲜料理做出更多吸人眼球的变化，而且还会因料理方式不同，在同样食材上也会做不一样的利用。本身曾在知名意式餐厅工作过的凯威，在酱汁上也不断地创新出自己的独有调味。我以前在别的餐厅学到一个叫做沙爹的酱，对，那沙爹跟热沙酱是不同的酱料方式。好，然后我们的热沙酱啊，是我之后再去别的地方学到的，然后就是说我们里面会有加香茅，然后跟大蒜。还有洋葱，还有红咖喱，然后混在一起之后熬煮很多个小时，大概3、4个小时要，然后再把它打碎，就变成浓稠的寿司酱。它吃起来会有偏辣，然后带一点甜甜的那种感觉。
这道乐沙虾面就是一道以咖喱奶香以及酸辣口味调和而成的东南亚风味料理，而且在主厨的巧手下，将浓郁的虾膏鲜甜融入其中，非常适合口味较重的朋友，一定要来尝尝哦。而头城的鱼市场就犹如他们的宝贵资料库一般，每逛一圈都会激发出更多另类的菜色。像这道小卷咪咪，就是比一般小卷小1号的新品种。主厨凯威觉得拿来做酥炸小点，一口一个，相当不错。而且呢，这吃起来像饼干一样脆口的口感，更是主厨的得意之作。假如说我们去一般外面鸡排店吃起来，它不是会有那种很重的面糊感，就是会有一点厚的那种脆脆的。那我们小麦粉的话，它是酥，它不是脆的那一种，它就是炸起来的时候会是酥酥的，然后你吃起来会有很像在吃饼干的意思。小麦粉的话是我们直接从德国这样进口过来的，对啊，然后就把它裹上去，然后之后用180度的高温去炸下去，它只有吃起来会酥酥脆脆的，完全没有腥味那一种。我们点它是因为它的小卷咪咪炸得很酥脆，然后它加一点胡椒盐，感觉吃起来很刷脆，我觉得蛮适合配啤酒的，对。因为餐厅的位置临近大自然，左边靠山，右边靠溪，也是客人喜爱来这里的原因之一。但是在考量溪水的安全性下，决定饮用山泉水盖一个泡脚池，让客人用餐之余也可以泡脚，放松一下。刚开始是想做一个泡脚池而已，对，然后我们建一件，发现礁溪这里的特色，我们好像放鱼进去也不错。这样一处在山林间溪水旁的秘境餐厅，伴着潺潺溪水声，吃着新鲜美味的浮夸料理，兴致一来还能将脚放入泡脚池中，享受一下让温泉鱼群为您做的脚底 SPA， 来一场从头到脚舒心畅快的五官飨宴。